芝加哥米其林餐厅的透明南瓜派，在家也能轻松复刻。我是九月，今儿个就给你们还原一下你们万人血书的透明南瓜派。而里尼尔真的是个很神奇的餐厅，老粉应该都知道我还原过他家的气球。好家伙，那给我气的呀，3天3夜都没吃下饭。整好派底，冰箱冷藏4小时，接着把南瓜变出来，切块掏心，送进蒸锅。原视频要不是写了它是南瓜，我总觉得它是地瓜。把蒸熟的南瓜挖到料理机里，加入脑门上的材料打碎备用。接下来上道具，原视频用的旋转蒸发器来提取透明南瓜叶，真买不起，只能用这个不旋转的蒸馏水装置来试试。这个在家用还是得注意安全，老规矩，未成年人别瞎模仿哈。这玩意儿出汁极慢，要注意温度，酒精灯的火候不能太大，还要不停给冷凝管加水，人不能走 K。从白天整到晚上，除了有点腰酸背痛以外，其他也没什么毛病。4个多小时的成果就这点儿。塔皮也冷藏的差不多了，给它擀平贴合模具。成品够不够好看，取决于塔皮够不够薄，需要冷藏1夜。我们明天见。Day 2，塔皮表面用牙签扎孔，避免烤的时候变形。160度先烤25分钟，再来调个蛋液，均匀的刷在表面，烤箱160度再烤10分钟。接下来就到了有手就能进行的环节，软化的吉利丁和糖放入透明南瓜液，隔水加热，温度保持在45度左右。温度太高会影响吉利丁的凝固效果。彻底冷却后倒入塔皮，冷藏4小时以上。最后来打个香草奶油，量不多我就手动打发了。打到这个状态就可以开始组装了。先热个刀，把派切成你想要的形状。实不相瞒，这是我见过最朴实无华的组装，但是成品却足够惊艳。口感绝对值得一试，但是一定得注意安全哦，记得交作业哦。再见。